节目里面可能体现不出来，小夸一下小九，因为当时他很辛苦，他当时我们的真实的练习时间是比较短的啊，然后这种非常极限的练习时间内，他把2个舞台做好，这个事情好像并没有太被剪出来嘛，就是还是要帮小九说一下，真的太极限，他那几天就是睡眠时间都不是特别的充足啊。整个披荆斩棘义工那么累，我没有听到你抱怨过一次都没有，就从来没有抱怨过。那加油！加油！哇，好大啊！不大，还可以。你不仅没有抱怨，从来没有说过就是自己可能做不到这样子的想法，就是你从来都非常相信自己能做到。